五月，初夏，阳光很温柔，你带着微笑走进了我的世界，像清晨的鸟语，傍晚的花香，回响耳边，也留在心田。在五月，我有了喜欢的男生，可是犹豫的白衣裙，害羞的冰淇淋，似一抹淡雅的阳光，一缕浅夏的芬芳。在五月遇见了你，也看到了更好的自己。你好五月，你好时光。